昨天我在这里提前打了隔夜窝，今天天一亮我就跑过来了，看能不能起个大早，赶个早集，钓个大鱼。来，开点饵料，准备开钓。今天饵料也忘记带了，就剩这么多了。那咱今天就挑战用这点饵料，看能钓到多少鱼。哎呦，来，也行，这些都倒完，一点不能剩。好了，垃圾等会儿走的时候带走啊。这挖水也得考验那个技术呢，挖多了就没办法加饵了。好，先少加点，快速搅拌。还可以，正好。好了，醒个5分钟，饵料开好了，拉一竿试一下啊。哎呦，起风了呢又。刚才我收拾杆子的时候就看到窝子里面有冒泡泡的。来，甩一竿试一下。今天用一只5.4米的一只眼太武神鱼竿，太神了，线索是2拉1的。走你！哎呦，好，正好，这两边有树，有点不好抛呢。哎，看着像有口。哎，来了！哇塞，我去，这上了个什么鱼，这么大力气？哎，来，过来！哎，别往那走了。哎，过来！哎，过来了，用这个没拿抄，哎，别往下扎，没拿抄网，用这个盒子把它给挖住了。哎，想跑别动，把钩子给你取下来，这大板鲫下户，哎，就放这儿吧，进去吧。好，接着点，我天，我饵料被我踩扁了。挂上饵料，看下一个能不能来个更大的。哎，起风了呢，有点不好抛了，因为往这一点哈。走你！来了，中鱼了！哎，挂那儿，什么鱼啊？这个，我去，大风大浪出大鱼，看这一会儿风好大呀！来，哎呀，还得看着上面呢。这个地方没风的时候，刚才还挺好，一起风不好弄了。鲫鱼跟刚才的差不多大，下户。哎，钩鱼不快，钩我怪快，小钩子。来，搓个大的饵，钓个大的鱼。哎，看这鱼竿怎么样啊？这个地方还挺考验技术的呢，一起风就有点不好弄了。哎呀，让它太近啊！再来一次，勇于挑战吧，是不是？总会成功的。来，接着来，这一竿能不能精准到达我子？这一竿也不能。哎，我就不信了，今天这个竿还抛不出去了。哎，再来，走你！好，这会是差不多了。哎，就在这儿。哎，来了，中鱼了！这边是不是上个大的？哎呦我去！哎，这个大！哎呀，上大鱼了！不枉我在风中等了那么长时间。来，哎，别树上！哎，这跟我想象的不一样呢。我拉着力气那么大，我以为这把出去了呢，上大板鲫了。哎呦，我的杆子，先放这吧，先把鱼拿下来。哎，这跟刚才的差不多呀，是不是？下户。哎呦我天，可弄下来了。要想上鱼，先上树。每上一个鱼都得上一下树，我也是服了。再挂上饵，饵料就剩一丢丢了。走你！哎呦我天！哎，我的娘哎，挂这儿了。哎呦，这咋整呀？来，走你！哎，我天哪！哎呀，又绕。哎呀，
哎呀哎呀，我的妈耶！咱们器具包帅了，主线也不要了，票子也不要了，手杆子换地方吧。